手摇饮登陆，不少民众争相尝鲜。像是最新流行的这家饮料店，招牌商品就是奶茶。有人就算排队好几个钟头，也要喝上一口。你好，现在哪几款卖的好啊？我们可以尝一下我们招牌乌龙奶茶。我是来旅游的，来旅游、啊。对，我前天看到这边人挺多，今天正好过来看一下。哎，为什么现在好多人都喜欢喝这个呢？好喝呗。好喝，是喝了会上瘾还是怎么样？可能有毒吧。啊。但宁波消保委最近对10个网红奶茶品牌26种奶茶进行检测，点名台湾的贡茶、50岚代理商创立的一点点和鹿角巷几家网红饮料店的产品，糖分、咖啡因都很惊人。其中一点点的大杯奶茶糖分相当于2瓶500ml 的可乐，如果再加上珍珠，脂肪含量就等于6包洋芋片，吃多了恐怕惹病上身。当时呢是通过我们化验血做超声才发现了脂肪肝的情况。在山东，这名6岁的男童就是因为天天喝饮料吃垃圾食物，小小年纪就罹患了脂肪肝。而在浙江杭州，另一名15岁的少年也因为每天至少要喝5瓶饮料得了糖尿病，满足口腹之欲却害了自己健康，得不偿失。记者唐全报道。